你别弄了，你这约我来喽。我干月亮，我以为我是天选之子嘞，试了半天才开始孕吐，就想倒气，然后感觉食物都在这嗓子眼这个地方嘞。你说弄了，我也有点想跟着约了。咋有感染吗？人都说这孕吐强烈都怪男人基因太强大。这小孩生下来是不是放我放的狠？我的乖，这小孩要是放你啊，根本都找不着媳妇。找不着媳妇儿，放我找不着媳妇儿，那我找着你了，他能找个这样的也中。咦，那因为我眼瞎。那叫他找个眼瞎的。